这辈子很感谢你陪伴我，我也很开心遇到你。很难受，我都不敢想这件事情。很舍不得，但是会很谢谢他陪伴我吧。只顾着哭，说不了话吧。谢谢你一直陪着我。应该不会说什么吧？哭。对啊，不管你们在哪儿，我会找一次替代你。不会的，他们会一直在我心里，他们都是最重要的。可能是不同世界的这个物种吧，对，但是我还是希望他能感受到我对他的好，还有我对他做的一切，然后能记得。很谢谢他来过我的生活，就是可能会有一点伤心吧，因为觉得在的时候会一直会回想，有时候会对他不好，然后就觉得还会想更好的对待他一点，毕竟是我养的，然后有感情。那就说拜拜吧，来生再见。Had a good life, and we're happy.我会怪责自己，就是没有把他照顾好，带他去他想去的地方，给他吃最好吃的东西。放心吧，天堂里有很多猫粮的。毕竟像自己家人一样嘛，难过肯定是会有的，就是还是希望他继续过得很好，安安心心的走嘛，不用带任何顾虑嘛，就这样吧。但也希望那天可以晚一点来，不要那么早。感谢他陪伴我这么多年，我们互相陪伴吧。感谢他选我做他的主人。I guess I would just say thank you for sharing your journey with me of life. Now you're moving on to the next stage. And I'll see you there. Whatever we may be, we'll be something different, but I'll see you there. Pretty sure that I would be very, very sad. And yeah, I'll just say I'll see you in the next life and take care. Just 下辈子你做我的主人。下辈子我们做朋友。不要再当我的狗了，希望他不要投胎做狗了，可以做个人类吧。等我下辈子和他一起啊，然后因为下辈子我不想做人，我也想做一条宠物狗，做一个人吧，可以活得更长一点，下辈子还当他的主人，下辈子再回到我身边，就做我的小情人啦、啊、就是下辈子的话我一定也会好好对你，做他的主人啊，或者是我做他的宠物啊，都可以啊。下辈子可以选择我做猫，他做主人。下辈子你做我的主人吧。希望他在那边也过得好好的，有人会照顾他，不希望他生病吧。如果有缘的话，那肯定是能，对，能在一起更好。好，不管是宠物和人也好，或是人和人也好。如果还能有幸领到他的话，会尽到最大的努力一起陪伴他。希望下一辈子能够再跟他遇见。Softly it calls from within to trust my steps and to keep on dreaming. Around night falls and all turns to gray, but I hold a light deep in my heart. I knew you were waiting right from the start.老虎吧，比较有威严。树懒，狐狸。我觉得它像孔雀。狗，哈士奇。神龙，老鼠。不行，这个东西不能说，说了我会被套麻袋的。老奸巨猾。长得丑，比较二。